家知道我有一个明星妈妈，会不会就觉得说我是好吗？歌手名杰远嫌女骂没找老外当爸，公开当儿媳，唯一条件是粉丝知道我妈妈是谁，可是啊，应该说知道我妈妈是她，可是不知道她是谁，因为毕竟我妈妈跟我的粉丝的年龄层比较，但他们就会知道我妈妈就是小仙女这样，因为我都会称她仙女姐姐。Yeah，special 的名杰有个歌仔戏明星妈妈许仙姬。藕断丝连，表里是心，面对戏言。66岁的许仙姬是杨丽花歌仔戏班底，40岁才高龄生下明杰。他就是 一首我带大的，相依为命。我其实刚刚出道的时候，我蛮排斥跟他请教东西的，因为我一直觉得说他跟我是两个时代的人。我们现在出门有经纪人，然后有妆发，然后有到现场有现场活动的，都有人接洽好。可是他们就是出去就是一个人，他就跟我说拉斯维加斯每个晚上都会有老外要约他啊，我就说啊，你为什么不考虑一下？你要是考虑了，搞不好我现在是混血儿了，走这个行业更顺畅。是，我觉得我也把你生得蛮好看的。是 OK 啦，是 OK 啦。其实你真的很有型哎。我会自恋，就是被他影响。他一直让我觉得我自己真的很帅。你是很帅啊。对，出去之后才发现，原来真的还好这样。其实一直有人怀疑我去整形，但我就拿我妈的照片给他看，他就说那你妈也肯定有整啊这样。其实他小时候很活泼哎。我都以为他是过动哦，因为他是待不住的哦。他上国小的时候，我被他吓了两次。嗯，那两次就是他拿剪刀剪女同学的手啊，不小心的。做劳作课的时候，另外一次他拿什么射人家，射到眼睛。BB枪，就是屁孩啊！他小的时候就希望我当医生或是老师这种公家机关的职业，因为他自己是艺人，他不希望我。也当这个行业。他高中的时候说要去读华冈，我吓了一跳，我说啊，你要被学费吓一跳，华冈学费很贵。他是希望我在国中的时候去新加坡，还好是没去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去了就可能不是现在这样，可能就是更好的工作，可能就是企业家，有房有车，对不对？因为他自己都知道怎么样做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如果说将来他的太太，就是你一定要比我更爱我的儿子，那不可能嘛，那你才可以跟他结婚。对对，那我就终身不娶，就是全世界最爱我的也就他了。那其实就也什么一定都要让他知道，全世界也只有我会原谅你的脾气。有一些曾经很喜欢我的女朋友，她们也都有忍吗？有忍了，有忍了，没有你忍得好了。当然了。